昨暗7点，花莲东部海域发生规模6.4的地震，地区翻新国家级警报全台湾拢在亮。翻点过台东近海嘛发生规模5.0的地震。气象署提醒，未来3日就要注意，可能会阁出现规模5.0到5.5的地震。大家当日休困的时间，花莲岛溪山里部落的杂货店熊熊感觉大力的摇撼，所有人兴兴公公走出去，虽然无受伤，不过已经惊到流凊汗。好大好大！拜三暗时7点，花莲东部海域发生规模6.4的地震，上大震度台东县达到5弱。因为气象署初步规模超过6.5，所以全台湾拢有收到国家级的警报，也是连江县头一届向国家级的警报。大概70%的地震都发生在台湾东部这边，所以我们还是提醒民众，可能在3天以内还是要注意，可能这个区域还是有规模5到5.5之间的余震会发生。地震专家郭凯文指出，这是伫今年1月大埔6.4的地震了后，让141天搁再有规模6以上的地震，并且依照演过的数据指出，台湾平均每100天都会出现一件规模6的地震。搁随伫拜四环境0.01分，台东近海搁发生一件规模5.0的地震，花莲的震度达到4级。其实那个余震本来就是在主震的这个附近嘛，所以我们这个5.0的还算是这个主震的那个余震没有问题。然后那个规模那个数量就是都符合这个地区的特性。玉里镇路边的一支电火条啊，煞互地动摇一个歪去，好在在台电确认了后无安全的危险。花莲火车站代替各级列车，因为地动行较慢的关系，拢有延误的情形。不过，这对于大部分花莲人来讲，已经真惯势啊。朋友打电话来，有这样子，慢一点，好啦，因为我们花莲人我都习惯了。气象署提醒，未来3天也是有可能出现地动尾的情形，民众对安全的警觉也是爱注意。若是去山区嘛，爱注意随时有崩塌、石头崩落的情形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